7月5号，柳叶在微博晒出自己与爱妻安娜的合照，并发文庆祝两人新婚。文中写道，06年还在处对象时一起爬山的背影，转眼13年过去了，真快。今天是结婚10年纪念日，新婚，言语间透露出满满爱意。照片上青涩的柳叶和安娜紧紧相依，笑容幸福，羡煞旁人。据悉，二人于06年相知相恋，09年结婚，举办婚礼一年后，儿子诺伊出生，12年女儿妮娜出生。得知消息的网友们都送上真诚的祝福。芒果捞新闻，恭喜社长，希望未来一家人一直幸福下去啦。